大家好，我是刘良研究师彼得，今仔你就要啉汤。很多人常会问刘洋硕是一些问题，比如像什么，喝葡萄酒会减肥啦，喝葡萄酒很健康啊，喝葡萄酒会瘦身啊，喝葡萄酒会叭叭叭叭叭养颜美容什么之类的。拜托我，葡萄酒又不是神丹妙药，对不对？但我必须得说，喝葡萄酒的确可以帮助减脂这件事情，很多人可能不知道。那很多人就会吗？喝葡萄酒很容易胖哎。事实上，我必须跟各位讲，当然喝酒的确容易胖，但在所有酒类当中，喝葡萄酒是对人体最有帮助的。怎么说呢？很简单，一般红葡萄酒里面它含有非常多的所谓花青素、白藜芦醇这样的物质，基本上它不仅可以抗氧化，而且呢还可以补血，然后本身葡萄酒还含有大量的铁质，又可以同时补铁，所以对于人体上来讲，它可以补充非常非常多所需的元素。当然，我们并不是强调说葡萄酒它到底能够有多好的功效，因为毕竟它不是药品，它只是一个饮品。但它的确可以为人体带来非常多的健康有益的效果。甚至有国外的学者，他们研究发现，葡萄酒的确它可以帮助人家减肥，但前提是你必须要能够忍受葡萄酒所带来的饥饿感而不吃宵夜。没错，我们在喝葡萄酒的时候，习惯你会越喝越饿，这是因为我们大脑当中呢，它会释放一种讯息，告诉你要吃东西，要进食，因为你喝了葡萄酒，它会刺激你想要吃东西的欲望。因此呢，我们在喝葡萄酒的同时，你会想要来个下酒菜，来个 cheese， 来个肉类，哇，完美。但注意，你就会因此开始慢慢堕入罪恶的深渊。那如何让你在喝葡萄酒同时又可以达到减肥的效果呢？很简单，只要喝葡萄酒，忍住你的欲望，不吃任何的宵夜，让你的身体产生饥饿感。这时候呢，当你的大脑释放出你需要吃东西的 information， 但你没有进食的时候，身体其实会开始消耗你自体的脂肪来补充热量，你就可以达到减脂的效果啦。当然，这都是国外他们做的一个所谓的研究报告，并不是要强调说葡萄酒它到底有多大的功效或是多好的效果。但必须得说，刘洋硕老师喝葡萄酒这么多年，一直维持非常好的身材。像刘洋硕老师本身呢、因为工作关系，可以说是每天都在喝葡萄酒，那每次的量，半瓶到一瓶不等，但是有时候一瓶多。所以以刘洋硕老师来讲，我的状况算是比较特别，因为这是我的工作，那同时也是我的兴趣。一般人来说，大概平均一周是一瓶葡萄酒的量。以相对刘洋硕老师的状况来讲，是比一般人来的多很多啦。那因此，刘洋硕老师也会经常来运动，来代谢本身的葡萄酒的摄取。那以刘洋硕老师本身来讲，虽然我经常从事户外活动，然后喜欢到野外到处跑，但我平常最喜欢做的运动是跑步，一周会跑两次，最少一次，平均两次，一次跑都大概10公里左右，这样的一个运动量，基本上是刘洋硕老师的一个基本维持的消耗量。再加上平常本身工作的关系也是很忙啊，其实葡萄酒的工作并没有大家想象中那么容易，有时候也要搬货啦，要理货啦，要到处跑来跑去，其实也是蛮累人的。所以尽量如果可以的话，一周运动两次，然后每次跑个10公里，基本上是可以达到一个均衡的状态。好啦，说了这么多，直接跟刘洋硕老师一起跑起来吧 ，Go！那热身完之后呢，要准备开跑啦！记得运动前一定要先做好热身哦。Go！ 好，如果你喜欢今天流浪十九师的节目的话，记得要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，并且开启小铃铛，还有追踪流浪十九师的 IG 跟 Instagram 哦，不对 ，IG 跟 Instagram 是同一个，还有 FB 哦。我们下次见喽，拜拜。